欢迎收看《革命就是请客吃饭》，我是主持人冯光远，差点讲成冯光远。哦，我是胡创安，还是不用介绍了。应该是我介绍你的。哦，好，对不起。今天这位是我们今天的特别来宾胡创安 老大家师。好。我们平常也都会骂人，对吧？对，我们很爱骂人。我骂的比较凶，你骂的比较好了。你因为你就是骂学生嘛，因为你是老师。现在不能骂学生，不能骂学生啊！对不起，现在有招生问题。对不起，对不起，对不起，对不起！骂了他不来上，我哇塞！如果你们招生率掉下来，你知道，不要告我，不要告我。那我刚刚只是随便讲啊。OK，好，那川跟我呢，今天之所以会在这边喝酒，不是喝酒，那个喝酒聊天，主要就是因为这本书。种希望的人，种希望的人是川写的第78本书，没有了，第20本而已了啊，第20本而已，我以为是第78本。好吧，那总而言之，这本书其实很值得一看，因为他讲的台湾一个非常不太被人家重视、要注意到的一个范畴。从我的观点来看啊，叫做老憨儿，为什么特别加老？对，因为憨儿到最后都会变老，对不对？没错。那我因为在1979年年底去美国，80年我就看了一部电影纪录片，叫做《Best Boy》。Best Boy 得到了那一年的那个奥斯卡金像奖最佳纪录片。嗯，他讲什么呢？他其实在讲啊，一位50岁的憨儿，那就中年的憨儿。那他的那个表弟，这 cousin 也不知道是表弟还是堂弟，就拍了一个纪录片，就在讲，万一他这个表哥或者堂哥父母亲走了之后，对，他怎么生活？表哥叫 Philip， 嗯，那 Philip 怎么生活？嗯，所以他就拍了一部这个纪录片，真的非常的感人。对，那我对那部纪录片印象非常深刻，因为那是我去美国之后的前面几部电影之一，非常。他们在那个时候已经关注到这个议题了。对，那是1979年的那个出产出品。我那一年出生的。OK， 好，你透露他的年纪，很年轻。这本书其实就是在讲川的父母亲成立了真善美社会福利基金社会福利基金会。嗯，我爸到50岁的时候，因为他赚了不少钱了。我们就说，当然他也不是说什么就像那种财阀，但他只是跟我讲有个概念，他说会赚钱一定不是自己厉害，而是因为社会啊，不管你买的土地会涨这些东西，就是但是他说他觉得他也可以像参加一些社团，就是每天打高尔夫球，然后到世界去玩，可是他觉得人生那个没什么意义，他觉得这个社会帮助他很多，所以他就想说来看看他能做什么好事，用他经营事业的能力来帮助社会。然后他就当时跟我讲说，如果人生你有90块，你30块自己赚的可以自己去玩，30块可以用来做好事，30块存钱。他一样，就那时候他就想说，因为我们家很多这种，就是我说在台湾很多的身心障碍团体，像那个建国南路桥下有个育成基金会嘛，对，还有阳光，对，他们都是像或以前像杏林子，对，杏林子他们都是家里有这样的小孩才成立。对，但我爸就觉得，哎，他去看了很多像美国的组织，他发现美国人哦，就你赚的钱，他都会成立基金会，不像台湾有一些成立基金会都是在做什么节税，对，就要不然就转他的财产了。然后我爸觉得，就是他想要成立一个基金会，是真的可以运作，而且可以帮助到人。那他后来去想说，那什么样的人最需要照顾？那我这一本书的封面就讲，听障哦。你还可以写文字，你还是有意识的。视障你还能讲话，人家打你一拳，你还可以去跟警察讲。但最弱势的就是心智障碍者。你看这种心智障碍者，他如果被 me too 了，他连去讲，对，他都会完全没有这种，他没有完全这种能力。能力，对。所以而且有一些还生了小孩。对。像我们自己基金会收容了将近200多个，那有1/3是没有家属的。没有家属是什么意思？就是说，他养生送死都在我们这里，所以他一年365天都在这里。Okay. 他连过年过节都在。那就所以就是说，我爸就当初觉得是说，我们家这些小孩如果都没有人照顾，在外面跑，大家一定会说这是疫情破口，因为他们不会扫 QR code。所以我觉得台湾如果走过疫情，我们会觉得医护当然是我们的第一个防线，但我后来觉得社福可能是第二防线，因为照顾了很多这种。
对，那我们家还有一些什么，他本来是菜市场的游民 ，OK， 对，然后他也是老憨儿，就是他四十几岁都住在菜市场，嗯、然后社会局转介来了以后，他有时候一餐吃三天的份，因为他以前就是不知道下一餐在哪嘛、哦，对，所以一逮到机会，他就 吃到饱饱的，后来才慢慢把他调节到他可以适应的那个、嗯，对，那我也是到大学，我爸才成立基金会，那我以前也都没看过这样的孩子。就有时候我跟我爸去探访的时候，我就想说，台湾想说我们都多有钱，其实我们很多人还都生活在贫穷线以下、嗯。我看这本书的时候，其实看到一个 case，、嗯、就是你刚刚讲住在菜市场里面，嗯、对，他在那边一住好像住了三年吧，是不是？对，住了三年。我照我那个看的那个内容、嗯，对，住了三年，然后他在菜市场都住在一个角落里面，嗯。然后他好像是后来是菜市场里面的人去通报社会局，对，通报社会局，然后最后到你们这边来。对，那照你的描述，他其实是一个非常可爱的一个，嗯、一个比较年轻的，对，的一个憨儿，嗯，对。那我那时候就在想，大概百分之多少是因为社会局的这样子的介入才到你们这个机构来？嗯、因为社会局他会是别人通报。然后或者说这个人很奇怪，他会通报，然后社会局才会去找他。我觉得可能会有不到就是三分之一的人会去那个。那有很多像从那个管道来的、嗯。像以前你知道为什么龙发堂会被关掉？嗯，龙发堂被关掉是因为卫生问题，公共卫生。OK。但以前龙发堂的是那个时候很多是，比如说假设我家里有这个孩子，我给你一笔钱，你帮我把他照顾到终老、嗯、到死。嗯，但是因为龙发堂他没有按照所有这些卫生条件去做，所以他后来被关掉了。但是有一些可能他社会局也都没有通报，他可能就家属直接送过去，那送过去可能他就过着他完全不知道的人生这样子。小朋友送到你们这边来、嗯、然后他的一生以后就会跟你们，对，那我们分成几个部分嘛，因为我们就是我们在桃园大概分成四个院区，那四个院区有一些是可以工作的，可以工作的不会跟老化的在一起，可以工作的他平常比如说你在桃园的加油站的洗车场，他们就在那边工作、嗯、然后他可以工作，有一些一个月甚至还可以赚到薪水，那这些赚到的薪水存在他户头以后可以帮他养老。那有一些老化的，而且心智障碍者的老化他比一般人快，因为唐氏症他本来天生心肺就弱嘛，所以他可能三十几岁四十岁所以他就有老化的现象、嗯、所以他四十几岁的时候可能就比光远那样，光远他还很脑袋很清楚。对，我说还可以骂人。脑袋其实很多时候也不太清楚，你不要那边夸，不要那边夸奖我。对，那我女儿如果现在在这边的话，他就我女儿会一直在那边摇头，我女儿会说算了吧。哦，对 对，他可能四十几岁就可能出现容易跌倒老化的现象。Okay. 所以，但是你看，按照现在的长照，你要六十五岁才能够使用长照。Okay. 可是我们说一样嘛，四十几岁的憨儿，我们想象，就算他有家属，是。他的家属可能七十岁八十岁，对，我就说我们都有儿女，我们就知道小朋友照顾到三岁四岁他就自己会自理，但有一些老憨儿是他不会自理、okay. 他来我们家的时候四十几岁会丢大便、okay. 那你只要想想看，他如果以前四十几年在家里，他的家属是忍受什么样的心情，是。那我上次看到一个四十八岁的带来，他爸妈七十几岁八十岁，然后我突然想到他爸问我的问题，就是哎，你们这里早上有没有点心，中午什么时候吃饭？那好像是我带我小朋友四岁的小朋友去小班的时候会问的问题。但那个人已经四十八岁，那你看他人生经历过五十年这样的日子，嗯、所以每年吼，大家一定看，今年一定会有，到过年之前，一定有一些脑性麻痹患者，或是智能障碍患者，爸爸会问他说：“我照顾你四十年了，很累了，我杀掉你，我再去自首。”每年都有这样的新闻，每年真的都有，就是这、就是就人间惨剧，每年都有。所以后来我们基金会就说，有时候会想说，你父母亲想走自己走，我们国家绝对有这样的福利措施，是可以照顾这样的孩子，就是想不要把自己的苦锁在家里，你要找到社会可以去帮你的人。到时候再回到一开始的时候，我讲的，在1980年的时候我看的、嗯。那部纪录片 Best Boy， Best Boy 那个男主角菲利，那个时候当他的这一个堂弟或者表弟在
拍这部纪录片的时候，用意是在，有一点是关心，啊，他这个表哥，嗯，啊，哪一天，那，啊，就说他的 uncle， 他的婶婶或者啊走了之后，他怎么过活？嗯，用意是这样子，所以他拍的时候，那个时候是1980年，嗯 ，Philip 那个时候大概是50岁左右，对。前两年，因为我一直在 follow 这样，就说 Philip 的消息的消息，我其实非常 surprised 的发现，嗯 ，Philip 他是在2020年的时候才走，哦，对，而且是因为心肺的一些问题，可能是跟新冠有关系，对对对对。然后那个时候他已经90岁，九十二岁了 ，exactly 92岁、嗯，所以我们可以知道。当你在一个机构受到良好的照顾的时候，嗯，对，因为老憨儿他真的，我后来有一直在 follow 他的一些照片啊，嗯，他的，因为那个 Best Boy 后来又发展了两部，哦，他就 follow up 的，对对对对对，你知道，嗯，变成然后一个叫 Best Man， 就是好像是变成他变成啊，他就是他化身成一个，嗯，就是一个男人，嗯，在一个机构里面很快乐的生活，嗯，对，啊，然后后来还有一部叫做 Best Sister， 好像是在讲他的一个姐妹，对，啊，的故事，都是纪录片，嗯。总而言之，我到2020年知道 Philip 走了，嗯，我那时候真的非常的感慨，所以我记不记得，就是说，就几年之前你很久以前就跟我讲过，我就跟你讲过，因为我知道你在你们的家族在做这个事情，对，就特别跟你讲 Best Boy 这一个例子。对，啊，然后我今天刚好也有机会，嗯，啊，就从这个美国这个纪录片里面来印证，嗯，当一个憨儿受到一个很好的照顾的时候，嗯，你看他活到92岁，嗯，而且我说我们里面的憨儿有些出去工作，有没有？对，他有了存款，88风灾的时候他看到有人受害，他还想捐款，他有钱。Okay。但他一加一多少不知道，他只知道他有钱，嗯，他可以帮助别人，所以我们说照顾别人这种心理，okay。 他也可以照顾别人，嗯。那还有就是说，像我爸以前跟我讲一个概念，他说我看你厉害了，以后搞不好念到博士当教授，嗯，你智能差不多120了，差不多正常嘛，嗯，他就说那正常是100，你是稍微高一点，对，柯文哲是超高啊，他超高，因为他这个字编自己编出来了嘛，157厉害啊，对，然后他说，嗯，我们这憨儿80嘛，嗯，90，他说如果你120的可以歧视80的，难怪150几的要歧视你们。对啊，难怪我就是被柯文哲歧视啊。对，我们都被他歧视，所以而且他就说，所以你看智能重不重要？不重要。我们这些憨儿很多有爱的能力。对，我爸走了，因为我爸2014年走了嘛。嗯。然后好像前几年，然后我就回家，因为我们家那边蛮空旷，有星星。然后有一个憨儿就走过来，看着天空，跟我说：“哎，那颗很亮的星是阿贝，因为他都叫我爸阿贝。嗯。他看得到那是阿贝，他们有爱。”如果说他不需要智能，嗯，他只要有爱就好。对，他永远感受得到大家对他的爱。嗯，但我们说，我们这社会是需要爱，还是需要过度的智能，嗯，然后去嘲笑别人？当然，我们需要很多的爱嘛。所以我就说，所以回到那个，我后来我爸跟我讲的这故事也是，有一天假设我们老化了，我们失智了，可能跟这些憨儿的智能，我们也不希望别人是用智能的态度对待我们，而是用爱的态度来对待我们。而且我们里面的憨儿有些有特殊才能，你知道，比如说弹钢琴的。自闭症，他很会弹钢琴，嗯，他有绝对音感，然后他去年得到了一个全国身心障碍比赛的北区的第一名，嗯，然后现在我们帮他做募资，跟林小培一起出唱片，嗯，但是我以前我小时候我弹钢琴，因为我姐蛮会弹，他说你不要用铁锤敲钢琴，我就音感就是属于那种障碍等级的，但是我说我们如果看每一个孩子，每一个人，每一个这些照顾的，每一些我们这些照顾，他都有特殊的能力，只是说特殊的能力不是我们社会上都用智能去划分的这些能力。其实我看你这本书里面，我其实特别感受到一件事情，就是就算是这个重度智能障碍，嗯，甚至就是说智能障碍的分类里面，对，例如说还包括智能障碍加上自闭症，自闭症或情绪的都有，对对对 对，你们那样子的一个机构，你们自己称之为村子，对，是不是？对。村子你们里面是怎么个分法？假设是心智障碍者，你就把他关在一个机构，像不会说，或者说你有病，像乐生嘛，有没有？你就封在一个地方，嗯。可是现在世界的潮流最主要是什么？你要让这一些心智障碍者去跟大家互动，
OK， 互动了以后，他的能力会更好。嗯哼，所以比如说现在小学有资源班，你去跟一般的孩子相处了以后，他其实会有一些社交能力。但为什么我们要做出一个规模？因为我们在桃园有三个院区，那每个院区可能都1000坪，就是上千坪，那里面可能都几十个。嗯哼，那就是说让他们，而且比如说平常会让他们出去工作，然后比如说有时候是假设有一些像华南财务保险，他就是他们的员工就带我们这群憨儿、okay. 就是去玩。OK， 但是这个憨儿他有自主性， okay. 我们要让他恢复自主性的原因是什么？他就是他们可以开会。假设说这一季他们可以去玩，那有人说我要去花莲，有人说我要去宜兰，然后就他们要各自的去说为什么要去宜兰的理由，然后有了宜兰的以后，他们有梦想，就去找、欸、比如说社会上有需要去帮他们圆梦。你知道我们家有一个一辈子、哦、都躺在轮椅上面的，他本来都在家里，但是因为他脊椎扭曲，所以他平常他一辈子看到的世界都是白色的天花板。OK， 然后但是他来了以后，我们帮他做了一个特制的轮椅，然后他可以推出去。然后他有一次看到电视上现在是童话季，然后他就跟我们说他也想去看童话季，然后结果就有企业就来说好，那我们就把带他去用特殊的车子让他去看童话，那他就圆梦了嘛。所有人都有梦想，那我们也尽量的让我们这些喜憨儿去讲出他的梦想、嗯、他的梦想、欸、像我说他搞不好有一天想冲浪，但他冲浪他的体能很好，他搞不好比一般人都还会冲浪。像我们之前有一队就是那种叫美少女战士啦啦队，他就是所有到比如说选举的场合，比如说选举要到了就会找他们去表演，然后他们甚至有一次帮那个拉米狗开球，是，所以我觉得他就是喜欢表演，然后他们也是可能会有那，但是表演之前比如说啦啦队你可能需要化妆，我们就去找彩妆老师来当志工教他们怎么化妆，因为我们这些里面就是女性的喜憨儿，她也想要美美的，她也想要怎么自己化妆让自己上场的时候觉得我是一个就很漂亮上场的就是唯一的那种主角。那我觉得他们的心态其实如果说喜憨儿其实就跟我们一样了，那我们只是说我们怎么样帮他去实现他人生的梦想。他们的情绪如果有的时候因为 就跟一般的小朋友其实是也许会有点不一样，嗯，那你们怎么样子就是说这么多人，嗯啊，然后200多个人，对对不对，你们怎么样子去处理一些就是说例如说突发的一些事件，因为我知道 对情绪上面，因为我看到你里面写的一些例子，嗯，那你们会用一些设施，你们特别去设计一些空间的东西，对对对，嗯，去帮助他，也许他喜欢一个人，他不太喜欢打扰，没错，对不对？也许他有他自己的一些情绪上面的需要，没错。你们怎么去看到这东西？你们怎么去请教专家？然后在你们的那个设施里面，对，去做出你知道适合他的生活的空间、生活环境。他们每一个人可能就住在2个人一间或是3个人一间的房间，那可能他会要找他合适可以居住的人，是，就是他比如说他愿意跟他一起相处的。那当然，我们里面我是说我这个人不是志工，不，我不是社工，我也不是心理师，我也不是职能治疗师、嗯、但我们只能经营这样一个基金会，找到最合适专业的人来做。每个人如果我们都把他当成一个独立的个体看待，他这个人喜欢独处的时候你就不要去打扰他、okay. 所以老师如果你够认识他就知道他现在想独处、okay. 你不要打扰他，就好像你想读书听音乐的时候一个人一直来烦你会干嘛，给我闪开了。 对，那我说我们就是把他当成正常人，他老师要认识他，他就不想被打扰，他每天一定有几个时间他就想独处，所以不是他情绪有问题，可能是我们不知道他的点在哪。是，那如果知道他的点老师就会安排他，那重点在于是老师懂不懂这个服务对象的情绪。可是这东西要回到管理面，因为我们是管理面嘛、嗯、我们的管理面就是老师会登记他情绪发展的时候，假如他会情绪有时候高亢，然后我们把他登记成1个月2个月3个月就会知道他的问题点在哪，因为他可能不会说，但我每次观察他在哪个点，假设比如说连假好了，连假比如说过年或中秋节，最近才刚过的中秋节，哎，很多有家长的人都回家了，他为什么没有家可以回？就一样嘛，假设我们家就算是一个正常的孩子，孤儿院，或是有一些家里在里都可以回家，你不可以回家，你这时候情绪会来，所以我们就可以观察，那这时候老师需要什么？需要的就是让他们有更多有家的感觉吧，因为
我们也不没有办法找出他的爸爸跟妈妈是谁啊。嗯，对，但是我们知道他的情绪是正常的，对，嗯，所以就是说，有时候我们是依赖专业来告诉我们这个东西。你们跟哪一些这些机构有合作？嗯，假设有一些人喜欢园艺嘛，园艺也可以治疗啊，嗯，你让他种花是。那有一些是动物，有没有？就是说，有些你摸摸动物，你会有情绪的抒发。那像这前两天，因为我们的主任才是去负责这个东西，我看他找到了一个健身教练来帮他们做拉筋，因为老人家也需要每天的去拉筋嘛。嗯，那我会说，还有包含比如说老化，你要怎么样防止老化？就是每天早上，就是你就开始要走动运动。那我就觉得，我每天看他们，我就讲说，哇，他们的生活比我健康好多，搞不好他们会比我更长寿。对，我说也有可能，因为我们的生活都很不健康嘛，对不对？你是在讲我吗？我说我了，我也是了。我说我也是，对，我也是，我是特别不健康，对对对。那你们要认识很多这样子的专业的人，专业的，对对对，这个是一件事情，这是我要问的一件事情，嗯，就是说各式各样的憨儿，嗯，啊，他们其实有不同的背景，嗯，有不同的需求，嗯，有不同需要。能够照顾他们的人，对，这些都是非常的专业，嗯，这些都是其实那在国外你要知道，那个都很多都是一定要有执照，执照的一定的，对对对对，所以不是说你知道说我今天想要因为有爱心，有爱心就可以做，成立一个机构，我就来做的事情，绝对不是这样子，因为其实里面牵扯到很多的专业嘛，专业 profession，嗯，就是非常的这个专业的一些东西，对，好，这个是一个。题目啊，另外一个题目其实我觉得也很重要，就是说其实现在很多企业，嗯，他们愿意来，对，来就是说把他们的一些资源，嗯，能够贡献，对，贡献出来，可是他们不太知道说要给谁，对，有些时候你其实你给的还是诈骗，对对对对，莫名其妙的一些单位，对不对？所以就是说，因为我在那个看这本书的时候。其实我特别看到了哦，阳光哦，阳光基金会是阳光优特啊，阳光伏特加，对对对，阳光伏特加，对对对对，这是个什么单位？哦，对，我们先讲那个阳光伏特加，我们再讲前面那个专业的问题啊，因为阳光伏特加，你知道现在大家都在炒 ESG 嘛，对不对？或者 SDGs 什么永续发展联合国，对不对？那阳光伏特加它是一个单位，就是它的创办人是台大社会系的博士。OK， 然后他是吴嘉玲老师的学生，然后他出来做的原因就是，因为企业现在有 ESG 的需求或碳权的需求，是我们有一个案子在2018年那一年还找郭姓纯来代言 ，OK， 就是跟台湾大哥大合作，嗯哼，那台湾大哥大那一年帮我们募900万，然后要在我们所有的院区开太阳能板，但盖太阳能板是一回事，还有20年的维修费用，所以总共加起来900万，嗯，那你现在你是可以做太阳能板卖电给台电。一度电是5块，然后我们自己用电，那一度电是3.5，所以我们通常就卖电给台电。那这个东西是台湾大哥大帮我们募款，那我们卖电每年给台电，嗯，我们可以有100多万的收入。OK， 所以这我是说，当初我也在提倡的一种是创意性的捐款、永续性的捐款，嗯，因为以前为什么我做这个的原因就是，以前我们假设觉得一个人很可怜，给他一笔钱，那他又可怜，我再给他一笔钱，但这笔钱就不见。那我觉得我在做那个就是创意性的捐款，就是你捐900万，连20年之后竟然会变成2000多万，嗯，而且它每年因为只要太阳还在，因为为什么是这个东西当初是给老憨儿的原因，因为老憨儿不是你捐了以后就好了，你定期还要带他去看医生，带他去看病，所以就是每年要需要有一个定期的这种捐款，那你不又不能每年募，那你只我当初想就是说只要这个太阳还在我就能做。嗯，那做完了以后，没想到变成一个什么台湾最大的一个公益绿能的募资专案。Okay， 那阳光伏特加当初就是那个是一个全新的概念，全新的概念， 对， 對，就是你募款它也长出来。嗯，那后来像我们现在新院区，我们就跟万海合作，跟那个 KPMG 合作，因为他们都有这个需求，嗯，所以企业很乐意帮助我们，在于是什么？你不要你让企业也可以得到 credit， 也可以得到碳权的 credit，嗯，他们就会来帮助我们。那像刚才你问我那个问题，专业的东西嘛，是。那我可以跟大家讲，我不专业，我是历史学家嘛，对不对？但是我是经营者，我任命主任，主任要最专业。那里面的这些专业，比如说主任，但是我们现在政府每3年都会有一个评鉴，就是说他会评鉴你所有的你够不够专业。是。我只跟主任讲，我只要优等跟甲等。
就是我们要做最好的。那优等跟甲等，这是主任要去要求下面所有专业的部分。那就是说我们要做什么身心障碍界还有社会福利界的，就是什么那个明星学校。就常常上次有一个人来捐款，他就说，哎，你们做得这么好，你还需要捐款吗？我会说，我们做得好是你捐给我1000万，我可以做5000万的事情。OK， 你捐别人1000万，他可能只能做100万的事情。这才是我要跟你讲，你捐给我多少，但是我做的事情是这样，我的成绩是这样。那你是要捐给1000万，到最后只做100万事情的人。你们现在这个机构里面有200多个人，对不对？是汉儿了。那员工有将近全职员工有130几个。OK。所以有快，你看这样加起来就快300多个。我说我每天开门就吃掉60斤米，嗯，60斤米很夸张，就是你看一天吃，所以我一年要几，一年一个月要2000斤米左右。那面对不同需求的这些，你们现在有三个院区，大的院区，对对对，这三个院区，它的怎么去分它？刚才老汉儿是一个，有个老汉儿的家园，专门是老汉儿。老汉儿家园就是安养，大概是几岁开始？就是他是看他从有老化的现象，因为有些汉儿45岁就有老化的现象。Okay. 那有一些70岁，所以我们最老的汉儿可能快到70岁。嗯，全世界就只剩他都没有家属。嗯，我们前几年帮一个60几岁的汉儿送终。嗯，因为他没有家属。可是如果是市政府的话，市政府我会说他就是给你3万块，让你去火化。但是他在我们的教养院里面生活大概10几年，里面的所有服务对象跟老师都跟他有感情，所以我们帮他募了，对，我们帮他募了一个告别式，是，就是比如说20、30万的告别式，让每一个人都了解，让这里面每个照顾的憨儿都知道他们以后人生的旅程，我们都会让他有这样一个仪式。那这是老憨儿是一部分，那另外一部分叫希望家园，他是专门出去工作的，里面50个都在桃园的不同地方工作，像有些去葡萄糖工作，葡萄糖他工作什么你知道吗？他会找那些集齐品，就把那些快要过期的东西找出来。但一般人工作会怎么工作你知道吗？找集齐品一定我一边滑手机一边看集齐品，一边滑手机一边看集齐品，都不认真，对吧？你相信吧，对吧？然后这个汉儿他就很认真，全部找完，他的薪水很好。然后另外还有些在加油站帮忙洗车，之前我们包了一个加油站在蜀立桃园医院对面。Okay. 然后因为正常人假设工序是10道，他们可能是50道、嗯。但你每一部分把它交换以后，那主管有一天就有一个人那个开了一台黑色的 BMW 休旅车，一下来加油95，然后下来就是在旁边抽烟。然后这种人我们的汉儿说不准抽烟，这种一定是1道嘛，对不对？然后可是如果是一般正常人，你看他抽烟就算了，睁一睁，但是我们的汉儿就是不准抽烟。对他，你看这是不是？对他们就会完全执行你要的目的。然后我们的院区哦都没有找清洁公司 ，OK， 全部都是垃圾分类清洁都是他们做的。Okay. 然后我们办公室里面员工喝完一杯手摇饮料，乱丢，垃圾分类没做好，这个他是纠察队，你知道吗？他就每天在收。所以我就说他们就是这样，恪尽他们做好他们的工作，而且以前没有人让他们工作，有没有？我们叫 enable 嘛，就其实我们本来这些。心智障碍叫什么 ？Mental disabled、嗯。那 enable 是什么 ？enable 你让这个人有能力了以后，他会做出比你想象更不到、想象更多的事情。那 enable 像有时候他们在加油站，冬天早上哈、哦，我都还在睡觉，6点的班，他们5点就起来，5点半去门口等司机，从来没有迟到过。OK， 我就常常要跟我们大学生讲啊，8点的课，8点半才到啊、哦，那我们家心智障碍者都比你厉害了，对吧？是吧？老实讲，这些汉儿其实他们有一种执着，不是，就是以前没有人给他工作，他一有工作，他会就是做好。然后他们其实都很执着，对，就很坚持，很坚持，坚持他们要，就是说他们觉得要对的事情，他们就这样做。例如说，不许抽烟，不许，不许丢垃圾，你就不许分类要分对，对对对对对对对。他们其实对于这些事情。一般人认为说啊，那抽抽烟就随便嘛，就随便嘛，对不对？反正有一个距离，你知道不会引爆就好了。那黑道老大才不管你，对啊。可他们就觉得说 no way， 所以 no way， 你知道，嗯，洗掉、嗯。从他们身上可以看到我们的肮脏了，嗯，对吧？是，就看我们人生很污浊嘛。对，你看到他们是天使，就是他们终于哎有人在坚持这个事情、嗯，但我从他们身上看到的是价值。嗯，就是我们正常人缺少的价值，我们该执着的、该认真的、该做的都没做到，
然后我们反正让一堆垃圾在社会上混，啊，就没有在说谁了，啊，对对不起，我没有在说，我听到，我听到，我没有在，我们今天是爱，爱，对，大爱，在讲，没有在批评人，嗯，对，我从所有我们憨儿中看到了社会上最缺少的价值，对了，对，那些真正去工作的那些憨儿，他们整个学习的过程，对，因为学习过程有一些像我们有一些憨儿很厉害，那个汗臭就喝，就是他体格很好，20公斤的水泥这边抱一包，20公斤的水泥这边抱一包，你知道现在在工地现在一天要多少钱吗？至少3000块，因为现在缺工嘛。然后那工地就说，哎，我带他去，那我一天给你3000块。结果我跟他讲说，你带去只要半小时，你就会把他带回来，因为他不会听你的。他憨儿就像小孩子，有没有？对，他就跟一个他跟他的老师。所以刚才我讲说，这一些他可以出去工作，但我们都要再花一个专职的老师去看着他，他们才会有这种安心感。对，就是他有安心感，陪伴了。那我说，我像在疫情期间，我们盖了一个新院区，那有些憨儿他会来把整个建筑的工地打扫得非常的干净，但你就要有一个老师在那边陪他。那像去年我又标了一个文化场馆，叫立小故事森林，那就是一个那个日式的馆舍，因为那是文化局的案子，那是一个 OT 案，那三栋嘛。那我就想说让他们去打扫，隔壁的日式馆舍说，啊，你们怎么打扫那么干净，连一个树叶都一个落叶都没有。我说因为一有落叶他就捡起来。然后我每次去我就像恶婆婆一样，你知道吗？恶婆婆要怎么检查日式宿舍，就那个窗帘这样摸，没有灰尘，对不对？就是我说恶婆婆就是这样子，就是看媳妇有没有打扫干净，竟然有灰尘都没有。然后结果旁边那个立锦丁的那个一个月花3万让他们去打扫。后来为什么我要做文化馆舍，就是说我后来就想说，以前都让他们去加油站去洗厕所干嘛的，我觉得文化平权的概念是什么，正常人可以到这些像什么华山，喜憨儿也应该去华山，所以我就把它标下来，就是说我们做文化平权，接下来我要训练他们导览。导览是什么？如果一个憨儿来跟你讲这日式馆舍他的故事他的历史，对吧？这东西就是有力量了。因为正常人讲话，一个导览员讲话，你一定边看手机边听他随便讲，他你也没在听他讲。但如果今天是一个憨儿讲话，你会听他讲话，有吗？就像我平常在教书一样，我一直口若悬河一直在讲的时候，没有人在听的啦。等到我不讲，全班，我老师怎么不讲？对，我们在打扫的时候，因为我们在旁边有写我们基金会的故事嘛，然后别人就说，哇，这里原来是喜憨儿打扫的，结果旁边有一个香港来的新住民，跟他们一起在那边扫，因为他说，哇，他们打扫，那我说，如果你正常聘一个清洁工在那边打扫，对，他就觉得那是你的工作。可如果今天喜憨儿打扫，全社区的人都想要跟他一起扫，那我觉得这是他们有我们没有的力量，只是说我们怎么样 enable 他们，让他们看到我们已经缺乏的那些力量。对你们来讲，你们最担心的一些事情是什么？我们基金会今年25周年了，那25周年，我从大学生做到大学教授，那就是我们也在想怎么让这个机构永续，那就是说每年我们也在想说怎么样有一些新的募款的方式让大家来帮助我们。那我说，如果大家听完今天的节目的重点是，大家可以看我们怎么样去经营一个机构。那你们，我说不一定要捐款给我们也没关系，捐款给我们当然很好，但只是说大家去想社会上你那一些你捐款的，你有没有真的认真去思考你捐款之后的流向跑去哪？是，所以我说这很重要，因为捐款捐不好就跟诈骗一样，你就跟诈骗集团一样。但是我说，我刚才回到这个，每年我们都还是要募款，但我们的募款不是企业，企业是什么？我今年赚1000万，我明年可能要赚2000万，那我们的是我们够用就可以了，而且我们还会把多的东西去送给别人。那回到这个，我觉得台湾的核心在什么？因为我爸还在的时候，我们去参加过一次叫两岸四地的这种慈善组织的研讨会。那我一去以后，发现了一个这种中国人叫身心障碍者，叫残疾人士。你知道这个本身就是一个，对我们来讲，这是一个有歧视的字眼，残跟疾，残疾人士。但是我们去看他们所有机构，发现台湾的机构大概是整个华人区做最好的。所以我在里面我的标题是什么？照顾弱势的态度其实是反映文明的高度。就好像你今天开始跟我讲的1979年你就已经看到一部在记录老憨儿的电影，但在台湾一直到现在我们才跟上文明国家的脚步去开始注意这一些
身心障碍者。所以一样，如果在台湾，我们要怎么彰显我们的文明的高度？我们就去多照顾弱势的人。那些企业是他们是怎么看到我们基金会？你们的基金会，然后他们知道说、OK， 这是一个真正在，就是说在帮助一些比较弱势的人，嗯，对吧？然后因为这社会上本来就有所谓强势跟弱势，对弱势这也不是他们的错，嗯，可是如果一些强势的人不能看到这种东西，那才是他们的错、嗯、对，这才是强势者的错。所以我后来才感谢我爸的原因、他说以前我跟他说我要学历史，有没有，他做生意他说很好赞，他说以后你没有工作就去庙前面讲故事就好了。我说一样了，讲故事真的很重要，真正专业做社工的，专业真正认真做专业的，他可能没有那么强的表达能力，他不会跟这一些企业，因为我跟企业主讲话都花一分钟就讲完，那看他要不要做。比如说跟台湾那个的案子，有没有，他要做 ESG， 我就找他去做 ESG， 然后他有一笔钱要去节税，我就去找他来做节税，但是我就是用很快的方式去跟他讲说我们这个可以合作，因为企业也是想要找到可以媒合的对象。然后而且还有一个重点，财报，我们基金会每年的财报都是会计师就是完全没有意见，就是财报做好直接给企业说你们的这些我们这些捐款都没有问题，因为企业一定就是看你这些没有问题他就会来。所以就两个，一个就是你的财务健全，另外一个就是你跟他讲动人的故事，因为动人故事可能会骗人，但是如果你的财务又健全这就会好。所以我也常在跟社福团体，因为我有现在有去跟社福团体辅导，我会说你们要让人家信任，除了讲一个动人的故事，接下来就是你的财务要健全。每个企业主最会算了，他会想要知道我这个东西投进去我可以得到多大的回馈，那能不能帮他们宣传，帮他们宣传他又有好处又有利益，就是说他可能可以从社会大众那边说这是一个良心的企业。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个就是一个好的循环，就刚才那两个我觉得就故事跟财务组织、那因为刚好我爸跟我妈都是学财务的，他是就跟我讲说财务组织做得好，就算你爸不在了，我们机构都会活下去。但是我会说现在社福团体很大的一个问题是什么，他们都是专业做社工的，他们没有财务概念，他们就做不下，就撑不久。但我觉得这还是我们就透过这本书，大家也可以去想想看，你们的组织、你们的企业、你们的文化、你们还有组织有哪一些东西要改进的，可以给大家，就这个也可以给巷子内，就是社福内的人看。因为我明年会开一个类似像，就是专门给社福组织里面去内部的研讨会，那我们就是来跟训练社福组织内部。那我觉得也是这本书除了有一个意义以外。25年，它算久，也不算久，因为可能会有下一个25年。我可以看得到，我还可以再做25年。25年之后，你还可以访问我吗？好，好哦，好，好，继续做哦，你要来哦。好，嗯、好。那其实我从书里面知道说，你其实最初的时候是跟这个身心障碍联盟他们一起，就姓林子成立那个基金会。对对对，其实一起工作。嗯，那台湾现在这一类的这个比较在做社会福利的这样子的一些单位、你们之间的这种互动怎么样？台北做基金会有个问题，台北没有收容机构，台北土地太贵了、okay. 没有人要给这些收容机构，而且在台北你家旁边盖一个收容机构，台湾很卫善哦，那些人其实势力倒不行。对，他如果你家旁边有一个我上次那个有一个心理医师叫吴家璇，你知道吧，就是他跟我讲，他去以前参观澳洲的时候，20年前，他说澳洲每一个社区假设有一个这个身心障碍的机构，他的房价会上涨，因为表示你 inclusion， 对，就表示你接受这一些。对，那如果你都没有的，你反而会房价会下跌。但我觉得台湾现在要引进这样的概念的原因在于是台北为什么做不下去，因为台北的基金会根本没有办法收容这些憨儿，所以他们大部分像玉成这些就是白天照顾晚上回家。那只有在桃园我们才能够收容，因为我爸之前就跟我讲，他要来做身心障碍的时候，他说你先跟最厉害的人聊，就比如说陈洁如陈阿姨，他就说他做到最好我们就要学他，然后要比他更好，就是说，所以我说我爸在做事情，你就是要做到最好。那跟身心障碍界像比如说阳光啦、像我这本书里面像阳光的执行长苏敬贤，这些我们都是长期在身心障碍界的，就是说我们才会知道他的议题。那像身心障碍联盟，
去年我还去立法院了，我不只做我们家的事，就是去年只是那个身心障碍联盟要推一个东西，你知道吗？推一个在所有诊所都装一个可以无障碍的那个栏杆，是，结果全部医界都反弹了。医美诊所第一个反弹，他说什么你知道吗？来医美诊所的人不需要不会有身心障碍者，所以他连装一个栏杆他都不用，所以医界都反弹。那你看，像一般诊所也没有无障碍设施，有没有？所以让这些身心障碍者都要去大医院，他一个感冒就要去大医院，这对他来讲是负担非常大。所以我去年跟身心障碍联盟我们在推这个原因，就跟医界开始吵起来。所以我去立法院也开了好几次公听会，对，所以我就说还有很多事情我们社会可以进步了。就像就是说很多事情我们都媚俗，然后我们生活在天龙国里，都不知道这里面到底还有什么东西可以进步。那我觉得这是我们可以一起在就未来去努力的。对，我倒觉得台湾很多人的观念其实是非常的落后。对啊，这个所谓落后，就是说尤其是我参与政治的这几年，因为我研究了很多的议题，因为这些议题都跟政见有关系，对啊，所以我从这个议题在研讨过程里面，我吸取到了很多的知识，我就发现台湾人啊，不要讲说台湾人说什么，这个是一个最美的风景是人啊，你知道，这真的就是说讲啊，有的时候啊，最美的风景是人，当然就是说普遍来讲还好了。对啊，可是在特别的一些范畴里面啊，你讲的东西我就要生气。随便讲一件事情，例如说我们家附近的空总，以前的空运总部这样子的一个这么大的一片地，空总这片地其实很多人一直在讨论它的未来的用途去处。曾经有人提过社会住宅这个概念，马上旁边的地堡就是说地堡里面这些人都是有好几户人家，是我非常看不起的人家。哎，对不起，你们就是住在地堡。对啊。OK， 地堡一讲到旁边要盖社会住宅，里面的人的那个反弹，哎，对不起，你们懂什么叫社会住宅吗？因为在我的研究的这个经过里面，我其实发现欧洲很多的社会住宅，第一，它都是很重要的建筑师去设计的。对啊，社会住宅变成了一个城市里面的一个景观的最特别的东西，最特别的东西。社会住宅常常是说跟宗教，也许他们跟教堂合在一起，他们跟很多的，例如说，比较是属于就是说他们要准备废弃的一些军营，对，你知道很多学校，这些东西是结合在一起的。所以当你一个很重要的建筑师来设计社会住宅的时候，其实人家一听这个建筑师，那个地马上涨。我老实讲，空总如果交给台湾几个重要的，或者说全世界几个重要的建筑师来设计社会住宅，你真的不要被这个名字骗了。对啊，其实社会住宅从我的自己的想象里面，它里面其实可以变成一个像现在很多的这个百货公司是很多的机能搞在一起的啦，而且还有什么？对，我以前住正义国宅，我念延平嘛，对，就我们就同在，对。那我就说，你跟整个东区，然后你怎么样做一个社会的有机连接？对，这个社会住宅一样嘛，就是有时候连身心障碍机构在旁边，大家都会排斥。我就说，很多时候台湾人是真的未善，对，因为讲这东西，因为我曾经看过一个 case， 好像是在荷兰，那他们的那个社会住宅。其实整个设计里面还有安养的一些单位，等于是社会福利的一部分，可是你要知道它楼下是非常棒的一些 complex， 例如说文化的嘛，对，文化的，或者是艺术家的，或者是一些商业的，对，就是很棒的一些大的 shopping mall 之类的，然后呢其实很多年轻人，那他在上面看完爷爷奶奶就说，哦，爷爷奶奶我来看你啦，对，好，然后爷爷奶奶就跟他聊一聊，然后说爷爷奶奶我要下去 shopping 了，对，这就是共融嘛，对啊，他就是不同的性质的很多的这个机构是其实是混在一起，对，那个 complex 就是一个新的一个都市，对，他就是让很多，那其实你好像不同的需求，可是你要去找到他们共同需求面，对，把它连接在一起，然后你找到真的很棒的
比较走在时代前端的一些设计者，一些建筑师一起来把这个东西，对，不要什么都找渣啊，对，把这些全部都搞在一起，你就发现说，其实空总可以是一个非常棒的地方，变成一个社会住宅，也许最后变成世界闻名的一个社会住宅。大家到台北来，我要看看那个社会住宅是怎么样。我一直知道说，川他有两个身份，那一个是比较是学术圈里面一个，等于是教育圈、校园里面的那个成员，一个就是那真善美这样子的一个单位。而这个单位我非常的尊敬，我们很高兴的说，台湾现在在全世界的文明这样子一个范畴里面，我们地位越来越高，就不只讲政治，我们在照顾弱势，对各种方面，那我们声量越来越大，对，所以绝对台湾一定要相信自己，相信我们的这些年轻的同仁啊，相信包括我这个年纪的人，我们曾经我们曾经有过的这样子的梦想。对，你25年之后还要访问我，我一定要我一定要记住这个事情。我现在昨天的事情都有点记不太清楚了，所以但你这个记得就你要提醒我啊。好，然后呢，我们今天非常谢谢川，然后也谢谢大家收看。好，继续革命，革命就是请客吃饭，拜拜。拜拜。大家好，我是冯光宇，请大家帮我按赞啊、订阅啊、分享啊，感恩了。